前不久，我们公孙首席和二长老遭人袭击，二人全部身负重伤，百万极品灵石被抢，还有众多门下弟子遇害。你在仙门这么久，可知道何人的左手腕会有这个印记？我好像在哪里见过。我想到了，凡是左手腕有这个印记，都是金族侍卫。